哥，你好，fine，你要说中文。对 ，How much you buy this food? Tell me. I forget. How much? 3 years ago. Maybe This? 送你白总结。昨天是不是给你拍照了？啊？你看到了吗？看到啦。来摆整齐。我没了，你啥都买玩具，我买玩具，然后给我。你都不帮我摆，啊，我去前面。你怎么天天买吃的？哦，我都摆好了你才来。哎，你在这等我买玩具。好了，不然再拿了，再拿我明天就没东西买了。我买玩具了。这个是投影的，晚上可以看得到。我会讲。我去把你伞，你帮我看着他去跳舞来。哎，不要。你放着干嘛？那你去跳吧。来，一人弄一会儿。然后再我来。来了吗？妈。赶紧回家吧！下雨啦，塔县难得的下雨，能下10分钟以上。我这个摆摊的布多功能，又能当雨衣，又能当地布。今天没一会儿就下雨，然后虽然就下一阵，我就给收了，收了没过一会儿就下大了，所以我收的还是对的。这里很少会下把地板下湿的这种雨，然后树底下下不到。要不然我煮的这个羊肉汤回锅一下，热一下，再炖羊肉汤。